新版搭错车来了，丁噹剪短发尬戲陳乃榮。叮当哟，陈乃荣主演搭错车男女主角。图相信音乐提供，201801803.21。曾在西元1983年轰动华人世界感人热泪的电影巨作《搭错车》，口碑票房双丰收，至今依旧经典。而在2018年终于推出全新《搭错车》音乐剧，邀请了主题曲天后丁噹主演，华人音乐剧天王王柏森，偶像剧创作才子陈乃荣共同演出。历经过近两年的筹备，重新打造《搭错车》音乐剧。丁噹此次独挑大梁担纲音乐剧《搭错车》的女主角阿美，她表示对于剧中那位爱唱歌的阿美追求梦想挣扎与挫折的心情很有共鸣，跟自己心路历程仿佛交错住。为了呈现淳朴少女阿美的形象，造型师将充满天后风采的丁噹重新打造，剪成学生头，穿上荷叶边衬衫，呈现刚出社会的少女模样。她透露学生时期因为运动员的关系，头发得剪成男生头，还曾被误认为是男生。电影《搭错车》里的拾荒老人由孙悦饰演，《搭错车》音乐剧亚叔角色势必要表现出更丰沛的舞台能量。曾受国家音乐厅邀请，挑梁主演安德鲁·洛伊·韦伯之百老汇经典名剧《约瑟夫的神奇彩衣》全球中文版首演，媒体封为韦伯音乐剧在台最佳代言人的王柏森是最佳人选。一接到演出邀约，王柏森相当兴奋，直说是愿望成真。而且为了更加丰富这出音乐剧的音乐元素，编剧老师更翻转亚叔成为一位没有真正哑的拾荒者，让王柏森一展实力歌喉，在衰老的年纪仍发挥出深刻的感情层次。搭错车音乐剧亚叔角色由王柏森扮老出演。图相信音乐提供，201803.21。陈乃荣则是首次挑战音乐剧演出，他提到，近年来大家对我印象是在戏剧演出，其实我一直有在音乐上创作，包括幕后都有，很开心有这个机会参与音乐剧演出，音乐剧又唱又跳，让我在演戏和歌唱同时呈现。面对150分钟的音乐剧演出，平常就有运动习惯的他，体力不成问题。